它有些公墓拆迁以后，它那个墓地啊，就拿来盖光电。光电，对，负责把这个案场标出去的乡镇首长，他可能就透过一些乡代会的主席，就跟乡长进行游说说，哦，你把这个标案交给某个开发商进行开发，开发以后呢，开发商同意给你多少的回馈金，多少的回扣，二轮的那个乡长那个汇款，他就直接把它藏在那个他们的祠堂里面。祠堂是那个宗庙的，就是宗庙的祠堂，就是对，就是警察进去，我都看到就是一叠一叠的那个钱啊，就直接就叠藏在那个祠堂里面这样子。苗栗通霄那个案子，我印象比较深刻的就是说约好就是在比方说旗岭的海水浴场碰面，厂商就直接把钱从一台车直接丢出车窗，丢到另外一台车上面去。这样子，你是说这个他把一包钱，对，一袋钱，假设他丢到另外一台车上面，对，这电影的手法吧。我觉得有趣是在于就是说地方的政治人物，他们可能在收贿上面比较，就是说他们可能他们没有相对没有那种洗钱的管道，你知道吗？有时候他们可能就是直接就是拿钱最快这样子，那藏钱又没有办法存到金融机构，可能就直接藏在祠堂里面，或者说一般民众想不到的地方。对。